40多年没有参与过战争，我国究竟还有没有打胜仗的能力呢？随着国际局势日益紧张，发生战争也并不是一件无法预料的事情。这时候难免会有人担心，一旦我们和美国爆发正面冲突，到底能不能战胜美国呢？美国常年在中东地区挑起冲突，自从二战结束后，美国无疑是实战经验最为丰富的国家。作为我们最大的对手，我们也一直都在关注着美国的动态。有很多美国人认为，中国已经沉寂太长时间，想要战胜中国并不是一件难事。对于美国网友来说，击败中国就像是动动手指那么简单。事实真是如此吗？虽然我国40多年没有经历战争，但我们的实力是毋庸置疑的。我们的解放军也没有因为不发生战争而懈怠，反而每次训练和演习都是按照实战的标准进行。美国究竟能不能战胜我国，我们要从实际的军事实力来分析。作为目前世界上唯一的超级大国，他们的军队自然也是当今世界最庞大的军队之一。单从数量上来看，美国的军队比我国少很多，但美国军队中海军和空军占了大多数。由此可见，未来发生战争很大概率会发生在海上。从美国在亚太地区的战略部署就可以看出来，美国海军和空军的实力还是很强的。那我们该如何应对美国强大的海军和空军呢？40多年没有打过仗，我们现在还能再次战胜美国吗？美国的武器装备在全世界范围也是首屈一指的。到目前为止，美国空军装备战斗机总数超过了5300架，其中主力五代机的数量为484架，再算上其他辅助型飞机的话，美国军用飞机总数量超过1000架，这个数量我们还是望尘莫及。也正是美国拥有了这么先进的武器装备，才让他有勇气多次挑起战争。但美国之前战胜的对手大都是外强中干的纸老虎，相比我国，他们还是有很大差距的。如果真要说打硬仗，那我国的人民解放军还是当仁不让。比如对越反击战、朝鲜战争，美国的武器装备都要领先我国，却还是在我国手中败北。虽然现代战争比拼的是信息化和先进的武器装备，但如果没有一颗必胜的心，失败也只是时间的问题。对于美国军队来说，举手投降是正常的事情，但对于我们的人民解放军来说，退后一步都是耻辱。有这种精神，美国想战胜我国也是一件几乎不可能的事情。而且就武器装备而言，虽然在数量上我们有些差距，但在质量上确实丝毫不弱，数量上的差距也在不断的缩小。虽然我国爱好和平，但并不代表我们没有反击的能力。如果和美国发生正面冲突，那战场会在哪里呢？如果和美国爆发正面冲突，哪里会成为战场呢？相信大家都能预料，那就是我们的台海地区。台湾一直以来都是我们的心病，美国也在台湾问题上频繁挑衅我国，但这也只能是口嗨而已，因为美国根本没有进入台海的勇气。美国智库曾多次对台海危机进行过推演，结果都是一样，那就是美国航母战斗群一旦进入台海地区，那只会是有来无回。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，我们解放军在发展过程中很多方面都是为了针对美国。就比如我们的大杀器中国火箭军，火箭军中不仅只有东风41这种全球范围的大杀器针对美国，我们还有反舰弹道导弹，它的主要作用就是为了击沉美国的航母。只要美国的航母战斗群胆敢介入台海地区，那迎接他们的就是铺天盖地的导弹雨。我们的解放军实战训练的次数毫无疑问是世界第一，而且每次军演那都是以实战出发，尤其是每年都举行的红蓝对抗，蓝军就是美国的缩影，它拥有最先进的武器装备，直接和来自各大战区的王牌部队对抗。所以说，虽然我们没有经历战争，但在实战经验上我们是不比美国少多少的。美国也不是傻子，如果他有信心战胜我国，那他肯定不会放任我国发展。之所以他们一直都制裁我国却始终不敢出手，就是因为他们面对我们的解放军也没有能够战胜的把握。虽然我们和美国依然存在差距，但这个差距在不断的缩小，